前国内已经有超过260万人感染新冠肺炎，指挥中心也透露，长新冠的病例已经达到3位数。有民众反映自己确诊解隔之后，咳到同事怕他还有传染力，还有人没有睡不好，但白天上班却还是极度疲惫，甚至连聊天都会喘。另外，去年比较多的患者长新冠的症状是喉咙干痒，但今年却以频繁咳嗽居多。有胸腔科医师就提出质疑，光是自己门诊就有几十例了，全国怎么会只有破100例的长新冠患者呢？更何况长新冠不用通报，也没有诊断码，又要如何统计全国的数量？认为指挥中心的数据没有反映出真实现况。随着国内长新冠患者增加，症状也越来越多元。有医院收治一名20多岁女性，本身没有慢性病，但确诊解隔后却异常的喘，连聊天都会喘。还有40多岁的上班族，康复解隔后，呼吸道对冷空气特别敏感，常在凌晨咳醒，上班时也频繁咳嗽，咳到同事都很害怕，就怕他还有传染力。另外一名40多岁个案，虽然没有咳喘症状，却出现无法归因的疲倦，明明晚上没有睡不好，白天上班还是觉得极度疲惫。但是轻症症状跟无症状的一些患者，常常会在现阶段的台湾，由于温差大、湿差大又下雨，而且空气污染没有办法避免的情况下，很多病患其实都会饱受这种病毒破坏的黏膜无法复原的一个困扰。去年许多患者都是反映喉咙干痒，但今年有很多 Omicron 康复者解隔后的第2、3周咳嗽还是非常厉害。医师推测可能是染疫后造成呼吸道破损，另外也有一大部分的患者出现鼻炎，以往却没有相关病史，推测是新冠病毒感染后造成鼻腔持续发炎。而目前国内已经有超过260万人染疫，但指挥中心公布长新冠的收案人数却只有超过100例左右，对此有医师表示存疑。10位破100位都有可能。好像我的脸书下面有其他胸腔科医师说，根本多到数不清啦。长新冠既然不用通报了，也没有特殊的诊断码在使用啊，那我们怎么样估计说全国只有100例？医师认为，国内长新冠患者不用通报，也没有诊断码，又该如何统计全国的数量？还有专家认为，国内长新冠统计数字可能要到6、7月才会比较真实。民众解隔后还是要随时注意自身状况，一旦确诊隔离7天后还有症状，就得及早就医，别轻易忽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